好，我们来看这个电容器的充电跟放电哈。好，一开始的时候，这个假设呢，这个电压是1啊。好，那我现在开始给它充电，这个开关就跟这一条线路闭合，那就开始充电。好，那我们来看看这个上面的电荷随着时间做如何的改变。好，那我现在给它闭合以后，那闭合以后，我用科西赫定理给它绕一圈，电位相会等于，我就从这里开始跳，从这里跳上来是那个增加的电压是1，再从这里跳下去，减掉多少呢？C 温是 Q 了，再呢从这里再跳下去，就 IR， 这个等于0。好，那这样我就把这两项移过来，就得到多少呢？电流多少？电流是 Q 对时间的微分，加多少？因为它移过来变正的 ，C 温是 Q， 这等于1。好，那我把这个 R 给除过去，除过去的话就变成多少？变成 dQ dt 加上 RC 分之 Q 等于 R 分之1，然后两边给它积分。好，那我现在用这种方式 ，d 加呢 RC 分之1乘以 Q 等于 R 分之1，然后给它积分。我们知道这个积分呢 ，Q 是等于多少？这等于呢 d 加 RC 分之1，然后 R 分之1。然后我们知道呢，之前这个结果是多少呢？这结果就是1的多少呢？负的 RC 分之 T， 然后再来这是不定积分，T， 这是 F 的 R 分之1，1的呢 RC 分之 T， 刚好 dt 不让。好，现在问题是说这个不定积分我们会积啊，这个不定积分是等于多少呢？这个是等于多少？这常数可以提出来吗？R 分之1，那这积分我们会积，这积分积出来是乘以多少呢 ？RC 啊，1的多少呢？这个是 RC 分之 T， 这样子。R 可以再加一个积分常数 K ，K 这样子。好，那这样子以后然后我出来的话跟这个相乘，跟它相乘的话得到 Q 等于多少呢？跟它相乘以后变成1嘛，R 消掉，变多少呢？没有，这个积分以后这没有 C 了，有 RC， 因为微分以后 RC 掉下来，有了，所以这个等于多少 ？R 可以消掉，变成1C 1C， 然后加上多少呢？加上这个 K 倍的多少？或者是我把这个乘进去，乘进去变成，但是它还要乘以外面这个，帮我们写慢一点1的多少呢 ？RC 分之负 T 乘以多少呢？乘以这个是 R 分之1，再乘以 RC 分之1的 RC 分之 T， 再加常数 K。好，那这样多少呢？第一项就1C 了，第二项是多少？是 R 分之1 K， 然后乘以1的 RC 分之负 T。
好，那我现在算这个 k 啊。就是说，当你时间等于0的时候，这里电荷是等于0嘛，因为它是从一开始充电，这等于0，所以你时间带0的话，这一项等于0，也就是说0等于多少呢？1可以消掉 ，c 加c 是电容 ，c 不是常数 ，r1/1， 1约掉，乘以 k 啊。乘以 k， 那因为你带0的话，这一项等于1嘛，这等于0，所以 k 我就知道等于多少 ，k 我就知道是等于负 cr，k 是等于负 cr， 那 k 等于负 cr 以后，那我就知道这个 q 等于多少 ，q 这等于多少？这个是1，我可以抽出来了。1c 也可以抽出来，1c 抽出来了，然后这1，减掉了这个 k 是等于，我是写慢一点的，1c 加上1，乘 k 是负 cr， 1的呢c 是负 t。那这样的话，r 可以消掉，1c 可以抽出来，1减掉多少？1的呢c 是负 t， 这上面的 q 了。好，然后现在的话，这个，好，那现在我要求这里的电压，我要求这两端的电压，这两端的电压我叫 uc 那 uc 等于多少？这两端的电压事实上等于多少 ？uc 是等于 q 除以 c 嘛，要把 c 除过去，就等于1减掉1的c 负 t。这个充电的时候的情况。好，那现在呢？如果是放电的时候，放电是什么情况放电的话，就把这个呢弄过去，断电了。那断电的话我们刚刚这样转一圈，不是说1减掉 c 分之 q， 再减掉 ir 等于0吗？那现在这个等于0了，所以就得到 c 分之 q 加 ir 等于0，就得到另外的一个波恩方程。然后这个时候的初始条件Q0呢，因为它已经充完电了嘛，充完电了以后，这个时候的 Q 是什么 Q 呢？这时候的 Q 是，当你呢，就是一开始的状态嘛，你按下去，时间经过很久，这经过很久以后，Q 就等于 C1 了，这里的无穷大是当成这里的Q 它等于 C1 ，Q0 这个时候等于 C1 这是它的初始条件。第二题的初始条件。好，那我现在解这个微方程，这个微方程多少 ？r dq dt 嘛，加上多少？加上 c 分之 q， 这就等于0。好，那这样的话这个多少呢？d 减掉加上c 分之1 ，q 这等于0。好，那一样呢 ，q 这得到多少呢 ？d 加c 分之1，这就要是0。好，这样多少？这样是等于1的c 分之负 t 嘛，然后这是不定积分，这是 t 0 1的c 分之 t 让 t 那因为这一项是0嘛，0积分的话是常数所以得到常数 c， 常数 k 或用 k
避免跟 C 混淆在一起。E 的多少呢？这个是 RC 分之负 T 啊，这样子。哦，积分计出来哈，这积分计出来是常数，跟它一乘都是这样。好，那现在把初始条件带进去，初始条件哈 ，Q0等于多少呢？就带0，带0的话，这个就等于这是等于 K， 这等于呢等于 C1嘛。你时间带0的话，就带0就等于 K 了，所以 K 上是等于 C1， 所以就得到这 Q 等于多少 ？Q 是等于 C1 1的呢负 RC 分之 T。好，那我们来算放电的时候这两端这个的端电压多少？那端电压这个端电压UC 等于多少？等于那个 C 分之 Q 了 ，QT 嘛。现在 QT 是这个了，所以把 C 消掉，这变成1的多少呢？1负 RC 分之 T。